来关心国际焦点了。美东时间在23号下午发生了瑞士规模5.8的地震，这震央呢是位于维吉尼亚州，距离华府也就是华盛顿只有140多公里，就连远在纽约的民众也能感受到这明显的地震摇晃。这也是美东在114年以来规模最大的地震。那么鲜少有地震经验的美国人都吓坏了。 透过白宫外的摄影机，可以清楚看到画面摇晃得相当厉害，就连白宫屋顶上的国安特勤人员都显得有点紧张。还有这场正在进行中的记者会，主讲人话还没讲完，地震就来了，有人惊慌逃命去，也有人手足无措，不知该往哪里走。街道上警铃大作，警方开始疏散民众，许多驾驶也弃车避难，让马路顿时成了停车场。 还有一些车子则是被掉下来的瓦砾砸得稀烂，可见当时建筑物摇晃的程度有多厉害。地震来得突然，让鲜少有地震经验的美国人慌了手脚，甚至还有人以为是恐怖攻击。First thing that came to my mind was like terrorist bomb or something. I was actually happy when I heard it was just an earthquake. 这场瑞士规模5.8的地震，震央位于美国维吉尼亚州的 Richmond 附近，深度只有6公里，也是当地自1897年以来最大的地震。就连华盛顿和纽约也有明显的震感。所幸目前还没有传出伤亡的消息。